一次偶然的车祸，却意外撞出了一具女尸，尸体被封在桥墩的水泥里。这座桥是2年前竣工的。奇怪的是，尸体不但没有腐烂，反而有很严重的干瘪迹象，说明死者遇害前应该是先被放干了血。尸检时，法医又在尸体的口腔里发现了一些红豆和符咒，种种怪异的情况表明这起案件绝对不简单，很有可能和什么邪教组织有关。警方首先将嫌疑人锁定在了当初建桥时运送混凝土的司机铁柱身上，可找到他的登记住址后，却发现这里竟然是一座佛堂，而且佛堂里的人根本不认识铁柱，看来他的登记地址应该是假的。调查时，警方还碰到了一个牧师，此人一副自来熟的样子，旁敲侧击地向警方打听案件情况。警方忙着去抓捕嫌疑人，根本没空搭理他，简单的应付了几句便离开了。而这个牧师却默默记下了铁柱的名字。原来这个牧师他姓朴，开了一家宗教问题研究所，专门调查那些以宗教名义骗钱骗色的邪教组织，然后对其进行发文揭露，顺便赚取稿费，俗称神棍打假人。最近朴牧师发现了一个叫鹿野园的新兴佛堂，他还安排了一个助手混入其中当卧底，但是助手潜伏了一段时间后，反而感觉这是一个正经普度众生的佛堂，因为他们从来不向信徒收取什么功德费，还反过来资助有困难的信徒。只有一点比较奇怪，他们不拜佛祖也不拜菩萨，而是拜将军。可朴牧师却断定这个佛堂有猫腻，以他从业10余年的经验来看，像这种表面越干净的组织，暗地里肯定藏着什么巨大的阴谋。就在他们继续对鹿野园进行调查的时候，恰巧又遇到了前来办案的警察。朴牧师得知鹿野园可能和一起命案有关后，立马向佛教总部报告了情况，但是负责人却表示，像这样的佛堂，全国少说也得有3000家，根本没什么可担心的。朴牧师一脸的无奈，正准备回去的时候，一个和尚叫住了他。자체적으로 해석하거나 아니면 불인가 경전을 쓸 경우 그래야 너희 쪽 중단집행부에서도 압력을 넣을 명분이 생긴다. 빙고. 当晚，朴牧师就在助手的帮助下，趁着佛堂没人的时候偷偷潜入了进去，无意间发现了一道暗门。进去后又发现这里好像住着什么人，而桌子上正好放了一本经书。就在这时，助手突然打开了灯，墙上的壁画瞬间让2人都亚麻呆住了。与此同时，警方也找到了嫌疑人铁柱的母亲家中，准备守株待兔。可忽然铁柱打来了电话，与母亲做了最后的告别后，直接从天台一跃而下，当场自杀了。这个结果对于警方而言，自然是轻松了很多，草草的以嫌疑人自杀结了案。可朴牧师却总感觉事情没那么简单，随即找到了一个警局的朋友，从他那里得知，这个铁柱曾经在少管所待过一段时间，罪名是杀父。看似是一个少年误入歧途的普通故事，但直觉告诉朴牧师，这个铁柱和鹿野园之间应该有着某种关系。他再次找到了那个和尚，给他看了从佛堂里偷拍来的照片。和尚看着照片说，鹿野园拜的不是将军，而是4大天王。这4大天王原本是印度的恶魔，后来被佛祖度化皈依佛门，才成为了抓鬼的神。但奇怪的是，这个佛堂只供奉了其中的一个天王，所以他们猜测应该还有另外3个佛堂。果然，经过上网查询后，又找到了另外3家名为鹿野园的佛堂。但是他们为什么要祭拜从恶成神的4大天王呢？很快，他们就从带回来的经书上找到了答案。那本经书前面都是一些抄录的普通佛经，可最后却出现了一篇他们都不曾听闻过的降魔经。经文中记录了4大天王与蛇的战争，但最后面记录的数字号码，他们却不明白是什么意思。撰写这篇经文的是一个叫金风师的人，百度了一下，此人竟然是德高望重的东方教教主金地士。为了了解更多信息，朴牧师找到了佛界的一个前辈，从他口中得知，金地士在佛界造诣很高，但在1985年的时候，忽然解散了一手创立的东方教，据说是为了闭关写一本经书，再后来就消失在大众视野中了。不过按时间来算，金地士应该已经去世了，因为如果他能活到现在，那就足足有116岁了。此时朴牧师忽然在资料上看到，金地士还曾资助过少管所，自杀的铁柱不也在少管所待过吗？线索就这样联系上了。朴牧师接着就来到少管所打听金地士的事，所长告诉他，当年金地士不仅资助了少管所，还收养了4个少年犯，这其中就有已经自杀的铁柱。紧接着，朴牧师再次找到警局的朋友，调查那4个少年犯的底细，4人都是因为杀附近的少管所，但是现在其中3个都死了，而且都是因为杀人而死，杀的还都是未成年的女孩子，目前还活着的就只有一个叫罗汉的男人了。此时朴牧师大概也猜到了4个少年犯和鹿野园的关系，他们分别代表着4大天王。看来要想弄明白这一切，就必须从这个唯一还活着的罗汉下手了。这个男人盯上了一个女孩，就在他潜入女孩家中准备做点什么的时候，院子里的一个杂物房里，一个浑身毛发的诡异女孩冲着门缝发出了怪叫声，紧接着成群的乌鸦不顾死活地撞向房子。男人被吓坏了，他到院内查看，摸索着来到了一个铁门前。
然一只毛茸茸的手抓住了他的脚，男人吓得立马起身逃走了。回到住所后，男人躺在地上吓得瑟瑟发抖，而他的上方还悬挂着10几个尸体，这些都是被他杀害的女孩的亡魂。男人幻想着趴在母亲的怀里寻找安慰，但是好像并没有什么效果。这个男人就是朴牧师正在寻找的罗汉，而他所处的房间正是之前朴牧师在鹿野园佛堂里发现的那间暗房。这天，朴牧师终于发现了罗汉的踪迹，并跟踪他来到了鹿野园的总部。罗汉在这里见到了金地士，没想到他真的还没死，有个亲传弟子在照顾他。大弟子告诉罗汉，那些女孩们就是魔鬼，必须杀死她们，否则就会威胁到养父的生命。而此时的朴牧师偷偷撬开了罗汉的汽车，并在里面发现了那个女孩的资料。忽然罗汉又回来了，朴牧师只好驾车继续跟踪，可没开出去多远，罗汉就倒车撞向了他，并再次抢走了女孩的资料。为了搞清楚4大天王所对抗的魔鬼到底是谁，朴牧师在和尚的引荐下找到了一个得道高僧，他告诉朴牧师，金地士就是弥勒佛转世，6根手指就是证明，他浑身散发着佛气，是以善治恶的化身，而且至今还活着，应该有116岁了。朴牧师简直不敢相信，紧接着又问道，那经书里提到的魔鬼又是谁呢？大师表示他也不知道，但他却告诉朴牧师，在1985年的时候，他曾经给过金地士一个预言，在他100岁的时候，在金地士的出生地会诞生一个克死他的女婴。听到这里，朴牧师恍然大悟，金地士之所以在1985年解散了东方教，就是听信了这位大师的预言，然后闭关写下了这本充满隐喻的经书，最后又秘密创立了鹿野园，将收养来的4个少年犯培养成自己手下的4大天王，给他们灌输经书里的思想，让他们猎杀所谓的恶魔，而这些恶魔就是1999年在金地士老家出生的女孩。这还真是讽刺，一个得道高僧为了一个有可能克死自己的预言，竟不惜杀害了数十名无辜少女，这到底是佛还是魔？很快朴牧师又发现，经书最后记录的数字正是那些女孩的身份证号码，而这些女孩几乎全部都已经失踪或者遇害了，如今只剩下唯一一个女孩了。可殊不知，此时最后的这一个女孩也已经被罗汉给拐走了。他将女孩带到一个荒无人烟的山头上，准备将女孩杀了埋在这里。可就在进行准备仪式的时候，女孩却问他为何自己必须要死。罗汉说他是恶鬼转生，死亡只是为了投胎，下辈子做个好人。接着就要杀了女孩，可女孩却又说道：“저희 집에 정말 귀신이 살아요. 쌍둥이 언니인데요. 저랑 같이 태어났으니까 언니도 악이네요. 언니도 죽여주세요. 다시 태어나 다음엔 사람으로 태어나게." 这时，罗汉想起了之前在铁门里见到的诡异女孩，意识到那个女孩才是能害死养父的人，于是就立马往女孩家中赶去。可等他打破门锁进去后，却发现之前那个怪异的女孩竟褪去了全身毛发，一点都不像魔鬼的样子，还摆出了佛印，双手竟然也有6根手指。 왜 이제 온 것이냐, 야. 一个女婴顺利诞生，但家人们却没有为此高兴，反而有点受惊的样子。因为女婴的腿是烂的，而且是被10分钟前出生的姐姐在肚中啃食的。刚出生的姐姐浑身都是毛发，还有6根手指。家里人都认为姐姐是不祥之物，接生的医生却没有当回事，说那种怪物活不了多久的。可奇怪的是，产妇生下2个孩子没多久后就去世了，父亲也在1周后上吊自杀了。转眼15年过去了，当年的妹妹在爷爷奶奶的抚养下长大了，但令人没想到的是，那个姐姐也没有死。15年来，爷爷奶奶虽然很害怕，但也没有忍心抛弃姐姐，而是将她锁在封闭的房间内，并用十字架震慑着她，像对待牲口一样每天投食。姐姐就这样奇迹般的活了下来，但是他们却一直在不停的搬家，因为他们住过的村子里总有怪事发生，家畜什么的莫名其妙的集体死亡，就算请来法师做法也没什么用。最近他们又搬到了一个新的村子，可没多久就有一个奇怪的男人找上了门，男人拐走了妹妹，说他是恶魔要杀了他。原来男人是被邪教洗脑了，他要杀掉所有1999年在师傅老家出生的女孩，否则他的师傅就会被克死。可当得知女孩还有一个没登记户口的姐姐时，男人慌了，他立马找到了关着姐姐的房间，可此时的姐姐已经褪去了浑身的毛发，坐在那里摆出佛印，一点也不像恶魔的样子。男人不禁产生了疑问，问女孩到底是谁？女孩却说自己才是佛，而她的养父才是恶魔，自己的6根手指就是证明，她的养父金地士却没有。带着疑问，男人再次找到了养父，发现养父真的只有5根手指，可他一直都听说养父有6根手指啊。见罗汉的意志不再坚定，大师兄就要给他看样东西，可谁知一出来，罗汉直接就挨了一喷子。接着大师兄又回到了金地士旁边，缓缓摘掉了他的氧气罩。原来这个大师兄才是金地士，而他也确实有着不死之身，真正的弥勒佛转世，只不过在人间的环境影响下，最终被欲望控制了身心，成为了恶魔。而床上的老头才是他的徒弟。那么现在罗汉已经叛变了，他就只好亲自去解决最后的那个女孩了。可他前脚刚走，朴牧师就出现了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朴牧师调查女孩时，恰巧又遇到了罗汉，便一路跟踪来到了这里，而且亲眼目睹了老头被拔氧气罩的全过程。自此，朴牧师也知道了谁才是真正的
的金地士。朴牧师刚要去阻止他，却刚巧碰见了受伤严重的罗汉，于是便带着他一起去追赶金地士。他们在一个路口及时追上了他，并一脚油门撞了上去。可金地士只是下车看了一眼，就表示不追究朴牧师的责任，接着就上车离开了。殊不知罗汉已经趁机来到了车里。此时的罗汉已经从朴牧师那里知道了一切真相，他要为死去的女孩报仇，杀掉金地士这个恶魔。结果一个不小心，汽车就侧翻了，可金地士却毫发无损的又站了起来。关键时刻，罗汉一把火点燃了地上的汽油，金地士直接被大火缠绕，最终他还是没能躲过预言。其实善恶只在一念之间，如果当初他没有相信那个预言，那他这永生的身体也就不会被剥夺。最后妹妹回到了家里，可姐姐也因金地士的死而离开了这里。看来他来到人间的使命就是消灭心生恶念的弥勒佛。